今天教你画油画风景，玫红先铺色块，笔刷调大，换白色接着铺色，换橙色接着铺，最后铺白色，降低不透明度，三色换着晕染，记得都要降低不透明度，过度晕染换 blend wet 接着晕染，需要耐心哦。新建图层，换色画 paint enamel 笔刷画轮廓， oils 笔刷填色。新建图层，换色画 paint enamel 笔刷画第二层山的轮廓， oils 笔刷填色。新建图层，换色换笔刷画第三层山的轮廓， oils 笔刷填色。新建图层，换色换笔刷画第四层山的轮廓， oils 笔刷填色。新建图层，白色 paint enamel 笔刷，圆形工具画月亮。新建图层，换色笔刷调小，画一些大大小小的大雁，画面是不是就丰富起来了？完成啦，收藏起来马上画一张吧。